今天这个短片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有关于这个 Stable Diffusion 的安装流程。那很多人会安装失败，那我这阵子帮蛮多朋友灌，所以我灌出了一系列的容易安装失败的心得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要灌这个东西的时候，你要先确认你的控制台，第一件事先到控制台这边确认你的 Python PYTHON 没有被灌入其他的，因为这一个 Stable Diffusion 它只吃 Python 3.10.6， 你太高的版本太低的版本都有可能造成灌不进去，所以你要先确保你的控制台把 Python 全部都删掉，留下 3.10.6 这个版本是确定不会有问题。因为我曾经到那个零度解说他推荐的那一个整个页面，你们就到零度解说这一个，他已经帮你打包好一个工作流还有全部的下载环境，但是他这里面还是存在一个小细节。他这里给我们，他虽然写得很精确 3.10.6， 你第一个画面不是 3.10.6，所以你一定要找到那个 3.10.6 哦，要找到这个2022的版本。那我那时候呢，我为什么会发这个影片跟大家分享，是因为 我想说啊，人家都说灌新的最好，一定要它版本之上的，那我就去灌了一个某一个版本，我也忘记了，反正我的控制台里面呢就是出现了两个 Python， 然后在灌这里的时候就出现错误了。通常你要灌 Stable Diffusion 第一件事情就是除了到零度解说的这个地方下载好 Git 跟 Python， 也就是说你看到这两个资料夹 3.10.6 跟 Git 2.44.0.6 64bit， 通常你灌好这个的时候，假如说你之前灌失败了，你已经有一包在这里，这种解压缩开的，这个从这里解压缩之后会出现一包这个嘛，那你通常安装这个 Web UI.BAT 这个 PC 档按下去之后呢，它这一包里面会出现一堆有的没的东西，我们看不懂的，它已经就是被用过，就已经不是处女的状态了。所以特别注意哦，就是说你这一包 Stable Diffusion 这一包下载好了，从零度解说这边下载好的之后呢，你是必须全新处女的状态，然后把它放到桌面，桌面保持维持 50GB 以上的空间，然后把它解压缩之后，解压缩之后会出现这样子的内容物，然后你点这个 web UI.BAT 这个 PC 档，点开之前已经确保你已经灌好了 Python 跟 Git 都灌好了之后，你才去点开这个，那点开这个通常你就会开始进入这个画面，你就会顺利的跑。那很多人在这里没有办法顺利的跑的最大的问题都是因为它的控制台里面，你会看到它的 Python 拥有着其他版本过新或者过旧，通常都是过新灌不了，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特别要拍这支片来跟大家分享，因为很多细节是我们那时候一堆人看了零度解说还是灌失败的一些问题，并不是说他教的不好，其实他教的非常好，他已经写成这样了。其实这个世界上如果多一点这种人的话，那些补习班全部都要倒闭了。所以他真的很厉害，就是这个人真的屌到一个程度，难怪有80几万订阅。他能够把所有复杂很鸡掰的工作流都写好，然后给大家免费使用，这点才是他最屌的地方。那基本上前面都是我们帮几个朋友灌卡住的一个原因，卡住的原因都是卡在 Python， 就是点开这个之后然后开始出错这样。那他这个影片里面有一个地方没有讲到，就是他这个好像是比较前期的，所以他没有讲到 Lora 的安装，那我这边就来讲一下 Lora。 那其实他整个流程大概是这样，安装 Python， 安装 Git， 安装 Stable Diffusion， 然后改成中文界面，然后你要做一个东西，就是他这里面没有讲到，就安装 Lora。 那他的流程大概是这样，放大给大家看一下，就是你要去扩展插件那边找一个 KOHYASS， 它大概是长这样，你要到扩展插件这里，然后找到一个在可用，然后按加载字，在这里啊，扩展插件可用加载字按下去之后 KOHYA 这个，那我这边会找不到是因为我灌过了就没有，它会写在这里。那已安装这边
哦，在这里，它会出现在这一个连结，就是你要去灌这个东西 ，K O H Y S S， 这个就是灌好之后呢，你的纹身图跟图身图这里，它就会出现一个 A D D I T 这个 Network S， 这里就有一个 Lola 可以挂进来，你就可以把 Lola 放进来，你就可以去玩 Lola 的套用，不然你如果只是看完它这一个教学的话，是不会有 Lola 的。那其实这有蛮多观众在问说，哎，为什么它没有这个画面？啊，因为你没灌，所以你要针对你的功能需求去安装这些东西。那这个就是我们这几天帮四台电脑灌了 Stable Diffusion 遇到的一些鸟事，后来整理出来的心得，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还想得知更多内容，请点击频道主页面，或者点选播放清单，也可以于频道内搜寻关键字，都能找到更完整教学内容。学习不需要花很多钱，但需要一些时间，先开始才会变厉害，而不是买一堆设备，觉得自己很厉害才开始。学习永远不嫌晚，只要再晚十年，几乎不用学，甚至一文不值，包括你现在买的设备、书籍、攻略本。一个字，绝。